个星座比较会花心一点点？双子座。哇，他们两个天秤座。双子座伤你们有多深？这边的双子男都渣男，渣男心。你们有遇过吗？前男友有，被你抓到就对了，然后才分手。花心的星座有吗？双鱼。旁边那个不否认，但不是我，应该是双子座吧？就两双，两双。双子座怎么了？可能是变化太快吧，容易喜新厌旧会吗？也对，也蛮刷新我三观。朋友可以，就是不要谈恋爱。他刚刚一直在看，想说应该不是在讲他吧？没有。哪一个星座最花心？大家都说双鱼很渣，我说双鱼。双鱼座有什么要反驳的吗？就选我自己吧。换你反驳，直接承认。还是双鱼。好，三票。双鱼渣男。公认渣男。他是花心的星座，我会避开的。水瓶座很难搞，然后捉摸不透。只能当朋友，只能当朋友。对，前任是真的蛮怪的，就不知道他在干嘛，所以才变前任吗？包含射手座、双鱼、然后双子，那个两双常常上榜，可能就同时暧昧很多个，但他们就说又还没在一起，就只是聊天，对，又没有怎么样。安对安对，欢迎在底下留言，你被哪个星座给扎过呢？别难过，换了 DJF 买美鞋，填补你的心。